护持印证经书、佛书、经幡、结缘品。大家好，我是傅盈清医师。根据疫苗安全性监测资料显示，接种 BNT 疫苗后曾出现极罕见的心肌炎和心包膜炎病例，这些病例主要发生在接种后14天内，较常发生在接种第二剂疫苗之后，并且年轻男性发生率较高。在这里要特别提醒大家，接种疫苗后28天内要特别注意以下五大症状：一、胸痛、胸口压迫感或胸闷；二、心悸，如心跳过快或不规则；三、呼吸急促；四、运动耐受不良，如走几步就很喘、没力气爬楼梯；五、晕厥、昏厥。出现以上症状时，请立即就医，并告知医师症状持续时间以及曾接种的疫苗及接种时间。九九流浪的河口，让你心中充满爱，不让生命受苦，将那一切生命，生命天使与你共同救护生命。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入理而观察，一切皆无性，法言不思议，此见非颠达。我们怎么样知道一切诸法无性呢？但是要以法眼观。在《金刚经》上说，法眼当观空。能够入理的观察，入理就是用法眼，那么没有正德，没有明心见性，但是从学来当中，学到入理观察，经过佛的教授，我们知道一切法都没有自性的，诸法无自性。你怎么认识到，怎么观察到无自性？你不是学佛所教授的方法，你也不知道什么叫性，什么叫相，什么叫空，什么叫有，是因为你从学的当中，解的当中。现在我们在一个学习的阶段，文殊师利菩萨教授我们，只是让我们信了之后才能生解，解的深的明白了，而后才能行。入理这个理，我们把它说成空性也可以，就是入我们现前的一面心吧，入我们的心理。说到见上，观察是指见说的，入理就是如性。如性啊，这个理就是性体，在观察一些事物，在你观察一些事物时候，知道这一切事物、一切诸法都没有体性的，
是生灭的，是可坏的，不是不变的。但是无自性的意思就是依着理而成就的随缘意。法眼呢就是在法眼，在法眼。现在我们这是右眼，不是法眼。在《金刚经》上讲无眼，无眼。凡夫一般都是右眼，天人用的天眼，然后修道者了，已经成了阿罗汉了，他用的是慧眼，大菩萨都用的法眼，佛呢用的佛眼，佛眼观一切，佛是具足无眼圆明。现在这个入理观察是用的法眼，法眼观察一切法，就叫入理观察了。说一切法皆无限，是法眼不思议。怎么知道一切法无限呢？你用法眼观，法眼观。我们这个法眼是我们学习佛所教授我们的，那么这个知见的见，这个见呢，这个观就是见，就是、看问题，你怎么样看？得用法眼去看，法眼去看，我们怎么知道无自性呢？用我们法眼观过。成性而起的住法，随缘而生起的住法，有眼有境，法眼观一切的无性是指净法说的，成就你清净的净法的缘起。这个如理就入这个理，这个理入理来观察看着一切法，这个入理这个就是法眼，这个道理是决定的。因为我们这一切虚妄分别用法眼一观，我们也经常说慧眼，就是慧眼，说就是不是眼观，而你心观，心的作意就是见，是见。观含着没有含着观意呢？观是眼睛看吗？是心看吗？是思维吗？对，例如我们大家读《金刚》、读那个《心经》的时候啊，观自在，第一个字就是观，观，这个观呢就是心照，心照就是照，观即是照，也可以说是思维修，思维修产生的见，就是看问题的看法。因为随俗说嘛，一边看都是眼睛看呢，实际是心里的关照。知道一切法没有自性，皆无性的。那这种见解呢，这个见呢是真实的，真实的。以下又跟着这个记诵解释，要实要不实，要妄要非妄，世间除世间，但有假言说。因为你世现有生，现有生，有生者就有差别，就有差别。
现在上一句说是法性是无生，一切皆空，这是显的是实。但是它随缘了，视线有生了，生了这个眼呐，看问题有差别了，就是不实了。法性无生，一切皆空，是说的实。视线有声了，有眼耳鼻舌身意这些差别了，就是不实。因为不实了，妄心分别就有一切法，这是虚妄的。虚妄。入理观察，入理观察就不是妄了。入理观察，这一观察才知道一切妄法是随缘而升起的。就是空不空，从空而生起一切法是不空的，是吧？一切不空的妄法是随缘而生的，所以就叫世间相，一切世间的流转。在一切世间流转当中，在这生灭法当中，你又回头来入理观察。入理观察呢，成就世间法的随缘意。但是这个见，这个见就是眼睛所见的，见它的真实，不见的虚妄。见的真实呢，就是幻化的色身，就是法身。在幻化的色身上见他的真实法身，入理观察就不是妄，妄是原生些诸法是世间流转，那这世间法呢，单有名言，只是名字，这个名字不是实在的，假名无实。那我们现在名必具实义，我们这个东西起个名字，这个名字底下一定有实在的东西。这个实在这个东西不是真实的，就是虚妄的世间相。等你入理观察了，才知道一切世间相单有其名啊，而没有真实，没有实体的。那什么是不实的？不实的，不实的就是不是实在的，不是实在的，不是实在的虚妄事物，这个不实得做。一切不实的虚妄事物，它没有体现，它体现空的。所以说它没有体现的，说这是妄。但是妄追求的根源，你不可得，不可得。妄非妄法。说这个人啊，我们这个人说是虚妄的，虚妄的，但是它是随缘而生的，它是流转的，那它必须说有个不流转相。不流转相的吗？流转相是生灭的，生灭法是空的。这叫思维啊，不是听着语言。那么生灭法是一直不生灭法而起的，生死即涅槃。咱们佛教很多句子，原话句子，那加以解释必须得明了的，生死即涅槃。说我们超出世间法，出世间
有个时间可出吗？这只是名言，无事可出啊。言法跟净法，生灭法跟涅槃不生灭法，实在都是随缘业，这叫言语道断，心行处灭，眼净双亡，也没有眼也没有见，这只是名字文言。说你能忘掉了言语，忘掉了形象，这就与道合了，跟道相合。心里头不要有个执着的我，不要有什么事物，一切事物都没有，虚怀要骨，这个是有理通的。这个理呢，就是理真实的理，是要实要不实，这要实的，要忘要非忘，四除四间除四间，都是假言说的，不是真实业。懂得这个道理了，这个偈子就明白了。这是入理证，入文来解释的。说我们在生活当中，我们所有的这些世间相，包括我们的肉体，肉体所遇的世间，是肉体一直世间，你要生活啊，衣食住行都是生住异灭的。当你觉悟了，觉悟了，把这世间相认识它生灭的含义，它的真实的道理是不生灭的，生灭是依着不生灭而升起的。要回归文殊菩萨让我们信，辨别了让我们信，信什么呢？信你即心是佛，信你一定能成佛，一定能觉悟，是最首要的，所以叫觉首菩萨达。文殊问菩萨，觉首菩萨达，因为配这个随缘随位讲因果，自心呢本来是不动智慧佛，不动智佛，那你这个信心进修，一直现在这个信心去进修，修道成就了，得到无奈智慧了，又成就了不动智，成就不动智。因此嘛，自首菩萨所答的，文殊师父所问的，觉首菩萨所答的，让你升起一个信心的因，以这个因进修，得到无奈智、不动智的佛果位。现在嘛，只是让我们生一个信。那么文殊师利菩萨的问跟觉首菩萨的答，这一段就完了。那文殊菩萨又问，问谁呢？问财首菩萨。而是文殊师利菩萨问财首菩萨言：佛子啊，一切众生非众生，一切众生不是众生，没有，那如来为何要随其时、随其命、随其身、随其行、随其解、随其言论、
随其心的耐药，随其方便，随其的思维，随其的观察，与入是重中正，唯现其身，教化调伏。这是问这个财首菩萨，问号就是佛说一切众生非众生，这句话是《金刚经》都说的有了，《般若字》里头都是这样说的。众生即非众生，是名众生。《金刚经》这一类的句子在《金刚经》常是说。根据《华严经》是这样子：一切众生非众生，佛说的啊。既然众生不是众生，为什么随到时？这个时啊，就是因缘成熟时，这机了，对机说法，机随了。时是因缘契合时，佛的佛经都是有个入世一时，就指这个时的，随其时。就是那个意识，随其命，命是存在的，现实有的啊，随其命，随他的身，随他身体所做一些事儿，回他的慧解，随所说的话言论。还有每个众生都有心经的耐药，每个众生的言论不同。说众生嘛，现在这个世界上有好多种语言呢。佛都能随到他的语言，什么时候什么时候有机会，机缘成熟了，机就是众生。他可以闻佛法了，那就说法，说法，唯其现身教化调伏，教化就给他说法，随他的所作，随他的解悟，随他的言论，随他的心要，随其方便，方便就是善巧的意思，他就方便善巧，随他的想法，这样的观察。在众生中现身，这是指佛说的啊，来教化调伏。意思就是说，众生非众生嘛，有什么可调伏的？有什么还可以教化的？有人可以随了呢？问难的意思。前头问觉首菩萨也是的，心性是一，云何有这么多差别？有时啊、命啊、身呐、言论呐、心要啊，一样的，问号是一样的，言语变化了，那这样子说，那佛就见一切众生有了，不是空了。但是第一句就跟你说了，众生非众生，空的。因为空的嘛，还随他的命，随他的身，随心，这不是不空了吗？完了还要教父调伏他，众生根本没众生，教化什么？还调伏他做什么？这是问号啊，问号。那么大家，你就说我们现在道友们啊，烦恼即不提，断什么烦恼啊？学什么道啊？出什么家呀？你烦恼来了啊？你这是菩提啊，我成佛了，是这么回事吗？他又不是这么回事儿，这就叫他妙。
妙叫什么？不可思议。等佛一说，可思议啊，从可思议你才能达到不可思议。众生非众生，是佛在理上观照，他证得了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了，他才能知道众生非众生。这众生的本身，众生非众生，连你基本的本体还没有，那个苦乐谁来受啊？那事实不是这样子。众生非众生是佛观，众生本身呢，他还承认是众生。懂得这个含义，就知道这个问号了。嗯，他设难的是说，既是众生即是空的，佛为什么还要教化，还要度，还经过好多劫地去度他们？再翻过来说，佛入果见众生，不是空的，是有的，度不尽呐。那就没有大智慧了，见不得体，寡见他的相。如果咱们设想，咱这一帮小孩是初年级小学生起吧，你能判断他这一生里以后的事物，在小学是平等的，没分科的。学印字，学生活，一样的呀。但是一样之中有些个不一样，就从一小就不一样。这个小孩就聪明些，你教他一遍两遍呢，他就会了。有的孩子们教他十遍八遍记不住，他记不住。为什么有这些差别？那一到中学就渐渐分着他的知识文，他的文化程度就渐渐不同了。感觉到大学就分科了，一到社会上四能工商，过去说三教九流，现在还入世。为什么有这么多差别相啊？同时一个妈妈生的，还是双胞胎，长大了个个不一样。像我台湾弟子来这儿，在这儿做两个比丘尼双胞胎，他姐姐要学密宗，他就要学显宗，两人经常的意见不一样。他要朝印度去，他要到大陆来。一个妈妈生的，这就是说什么？说种种的差别。佛假使要见众生不空，那不叫佛了，他度不了众生了。他跟着哭的，他也跟着去哭；跟着那个快乐，他跟着去快乐，那怎么度啊？他看着哭的业，看着乐的还是业啊！你这个业也是空的，这个业也是空的，最后什么也没有。但是在你受报的时候，不空了。咱们大家都是业生的，业生没有业不生，有业生了，业不通过。生的各个各样，那你的智慧、学法，跟着思想状况都不一样。用这个来证明什么呢？
佛入果不见众生是空的，佛就没有智慧。要这样的看，这样来认识，这叫谤佛。谤佛，佛见众生都是空的，空了为什么还要现身，还要去教化，还要去调伏他们？问题就在这里。在理上是空的，在事上是不空的。学华严，你先得把四法界闹清楚。理法界、事法界，理事无奈法界，事事无奈法界，都入圣。在理上是通的，在事上绝对不通。咱们这一些国家交通工具，那一些国家的人行，是谁的？有我们一份儿，人民人行嘛。你是这个国家的人民嘛，那就是有你一份儿嘛。但有你一份儿是理上说的呀，事上不行啊。事上为什么不行呢？你坐飞机得买票，买飞机票。坐火车得买票，你没买票上不去。哎，你说这是我的呀，有我一份啊。我现在没有使用权，知道吗？真跟佛一样，平等平等，没有使用权，苦恼。你怎么样才能达到有使用权呢？哎，无挂无障，无挂无奈。到什么时候了？说这是我的，是我的吗？我都不存在，哪有我的呀？这个样你要去观，观就是思维秀。对，佛要见众生不空，不没有智慧。佛要见众生空而不利于众生，因为众生不空，佛他悟得了，证得了，他知道是空的了。那众生本身空不掉，他也想办法让它空，这才有教化摄施。这个道理是很浅显的，但一到经上，一用文字，一用去观察，一要证得，你就没办法了，通不到了。每个都学会了，烦恼即菩提，生死即涅槃，这大家都常这么念呢，你急得了吗？你烦恼是烦恼，就是这个含义，懂得这个含义了，随着说话的差别，佛化众生时候说众生有聪明的，一闻法有智慧，开悟了。那有的众生，你度他一生、两生、十生，好多万生，他还没开悟。呀，地藏经阎罗王问佛了，说地藏菩萨那么大智慧，那么大神通，把这众生在地狱度出去了。他度嘛，就把他度究竟嘛，他出去没好久又回来了。这什么道理？对，佛才答他说：“这个世界的众生啊，刚强难调难佛，他不怕。你说咱们说人人都怕死，真是这么回事吗？不完全一样的。那个现在那个。”伊勒科，那些用诱身炸弹，
拿自己身体绑上炸弹，你说他怕死不怕死啊？他知不知不到一拉这个一开电门的时候先炸死自己啊？那他是不是怕死？怕死他把炸弹绑在身上去拉去，这叫害人害己。曾有位道友问我说，是右身炸弹炸死人，还命再不还？他把人家炸得还人家不，那他自己先死了，还不还命在第一个，人家怕死，他怕死不怕死？他知道这是死吗？说这个世界，说众生啊，刚挑难挑难逢，烦恼即菩提。得到什么程度？烦恼即菩提，没到那个程度，生死即涅槃。对，是说它两个东西的原来发生的本体，说这体，一个是没的体，它是依那个另一个体而升起的，那个升起的本身也没有。你得经常用思维想你，你所经过的一天生活的事实，再想到这种所谓甚深的妙理，最深的妙理见得最浅处。说西藏的无上密建立在你的日常生活最浅显处，建立你念头上，你想什么，你这一念成佛了，下一念三途六道，就是一念之间的了。成就什么？成就个念。念念都是佛念，佛念是什么念呢？无念。明白这个道理了，你渐渐就能够入了。对。那众生的根有种种的不同，例如说吧，现在很多人，明明知道那是假的，办不到的事儿，他要投入。人寿保险公司，我看每位道友都知道吧，一个人每个人都知道吧，人寿保险公司能保险你活到好多年，办不到的事儿啊，但是人人要去保险。保险公司就赚钱，人家死了呢，死了赔你钱吧，你保好多钱，赔你好多钱，这个大家知道的，知道的，人人都要死，人人都不想死，没有一个想死的，但是我们和尚比丘尼除外啊。我们是想死的，但是我们可不是绑的，把炸弹绑到身上炸死，那我们不干，那个死还不行，那死要下地狱的。我们听自然的寿命，所以果报的安排，自己做的业的安排。因为我们在这个不明的当中，想求明白。每人都想求明白，好多一件事儿他不知道，他想求个明白，要问一问，这是很通常的了。而生死的事儿呢，那只有问佛，佛就教授我们，就是那个众生啊，的根基成熟的时候，这就是时。因缘有了，根基成熟了，就是时。随他的命，
命中自有三生米呀、啊，走进天下不满生，这平常的俗话呀、啊。你命中你注定了，命中就是福报啊，你的寿命注定了只有三生米。但这里是错综复杂的无量的因果，相信吗？人当你的时候，时来了，在这石头上说了，时来运转哈，你做什么事都顺利，都顺利，你不想发财都发财，但是你倒霉的时候，就是你那个，因为你作业的时候啊，有善有恶，有好有坏，但你这一生当中啊，也是这种复复杂杂、波波杂杂一生，有时候好，有时候坏，有时候变成了不辞人类的狗屎队，有时候变成人上人了，当你穷的时候，没有的时候，你想吃口酱，吃口饭，没有。没有就是没有，也没法求，求也求不到。当你有的时候，仓库里很多大米，你吃不完的，有好多人给你种，好多人给你送。这就叫时来运转，是不是？是时命，咱们这个身体。有时候非常健康，非常欢乐，从早到晚，衣食起居、睡眠的状态，有些人他不害病，他看见害病的，他说为什么要害病啊？他不知道病是怎么回事，因为他从来没害过，他没这个经验，这叫身。行呢，个人所做的不一样，而三教九流五行八作呀，还有不在行的，我们这个和尚老道，他不在行的，五行里头没他，十能伤里头没他，他也入世，他所行的，他所理解的，他看问题所看法的，他的说话，他的谈论，他的心理耐耗，他的种种方便思维，观察一切这个众生。为什么佛是一切智人呢？不过你三百五百三千无量多少亿三亿五亿啊，一百亿一千亿啊，佛都能化度，来教化调伏。什么道理？这是文殊菩萨问呐，他让财首菩萨答呀，等于这个道理你跟我讲讲吗？就这个意思。这问明吗？问明吗？就这一个问题都不是很明显的，都不明啊。咱们有一个众生非众生，如果不依到佛的教导，你是不知道的什么叫众生，什么叫非众生，非众生即是众生，众生即非众生，每一句话都可以拿四句，你给先立，后来一定破，立了完了一定破，破完了再立，立完了再破，破就破除，说我前头说那话呀不算数了，就这样子，就破的意思。说有，哎，有可不是真有，非有，就给你破了。非有完了又达到有，这叫实有。每一句话每个意思都经过这么几种，经过这么几种。
当代佛门奇宿梦参老和尚，1915年7月13日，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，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，一生学通显密，教通八宗，畅讲华严，力弘地藏，虽蒙雷泄之灾，33载，弘法心志未曾稍歇。于2017年11月27日，在大陆五台山安享世寂，享寿103岁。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，少龙佛种，缅怀风范。祈愿老和尚早日趁愿再来，慈悯度众，利乐有情。认识中华国际诗食协会。有鉴于现今各种天灾人祸层出不穷，众生身心受着许多内外的压力与伤害，为此慈悲置业成立中华国际诗食协会，推广大乘佛教上供下施之慈悲法门，体认世尊施设此法之慈悲本怀。如此不仅能分担如来家业，布施者亦得福，实为名扬两利之善行。修施食与烟供法是增加福报的最快方法，不仅布施六道众生，可以增长布施者福禄寿财，生生世世福寿长，善根具足。也因为布施鬼道众生与众生结善缘，则能免除一切有形无形障碍，能对我们世间的生活需求事业有所注意。国际万场烟供自2014年4月11日起至2011年4月23日中午止，海内外共30万3025场。布施蚂蚁小鱼自2015年5月21日起至2011年4月23日止，海内外共12311次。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八关斋戒暨大悲忏法会，恭请广护法师主法，日期1月22日上午9点开始，地点云林观音讲堂，云林县湖尾镇新南里竹围60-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，电话05-633-1565 05-633-1565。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。当日上午8点半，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。高雄生命书坊举办念佛共修暨佛学讲座，恭请湛江法师、湛同法师领众，日期1月27日星期四下午2点，地点高雄生命书坊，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，洽询电话07-221-2323 07-221-2323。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，现场备有消灾超荐牌位，欢迎填写。尔时，王舍城频婆娑罗王为佛造作浮屠僧房，有一长者意欲为佛做好房屋，不能得地，便于如来惊醒之处造一讲堂，堂开四门，后时命中生于天上，
成天宫殿，来供养佛。佛未说法，得须陀洹。比丘问言：今此天子以何业缘得生天宫？佛言：本在人中，造佛讲堂，有始善因，命中升天，来至我所，感恩供养，从闻说法，获须陀洹。尔时，舍卫国有一古客，远行商贾，生死不还，母养其子，其子长大，父欲远去，祖母欲远，如父远去，生死不还，如莫远去，当于近处，在世作祀，即奉其敕，便于室中坐于孤寺，而作念言：此诚人民，悉皆请佛，我今心造设意，亦当请于如来，便往请佛。佛来致意，而白佛言：我以此舍供养如来，自今以后，入尘之时，洗手洗钵，恒向我舍，其后命中便升天上，来至佛所，佛会说法，得须陀洹。比丘问言：此天喜日以何业缘得生天上？佛言：本为人时，心作四摄，请佛着中，成此善业，今生于天，又于我所，闻法获报。若人造僧方，欢喜而用施，感宫殿庄严，五欲皆具足。施屋得舍宅，宫殿及掩地，宝藏悉盈满，众聚随所欲。布施屋室陈，意欲诸美味，为神在所知，虚设随起飞。施与屋舍者，后世所指安，公馆诸所居，世事言具足。若以田地施，得花果流泉。若施以良田，得仓库隐逸，如比丘者，
个个随所欲。花果即清泉，爱语善安慰。若以园林诗，常获圣妙果，一切所依应，心安无热闹，众人所爱乐，眷属悉具足。无怒人爱见，一切所归养，后生高长子，其师远述者。造册除众秽，后无便利患，身心常清净，见者莫不欢。原是礼诸垢，究竟获大安。施屋舍者，离诸恐怖，得安隐乐。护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